那我们改善，换进去，那胡言，好，胡言哪一个厂跟我讲，我特别反弹。地点，我告诉你，我可以把地址什么跟你们跟，我不要，我没有办法，我不跟你联络啊。我跟他们讲，我们从党家会同你们一起去看。这事实哈，我没记错，109年就已经修正，从临近的350公尺已经扩增到500公尺，在情趣设基地的周遭500公尺都不能有民宅。那、其实长期以来，我们在不管是议会或是县府立场，都认为情趣管理中心它本来就是要管理它的空气污染，所以在这里也诉求请这个机场哈，应该要妥善的去管理自己的环保机器、环保机具，避免它的空气外泄跟水污染外泄。理事长、主席哦，我相信无人愿意给家己的生活环境产生这种臭味的烟雾了。不管是那边的味道很重的，你们所以我希望咱企业就是按乡长讲的，爱尽到家己的社会责任了。哦，即嘛希望企业边个会听到，听大家诉求，你咱尽力去改善。啊，随后咱嘛会请哦，不管是环境局、公所，会来加强注意相关的规则哦，以上。好，感谢哦，来，感谢来，加油，好，继续好。我改善爱家己是工程内，自己改善做家己的所在。过来，第二点就是空气的问题。因啊，我多随话，甲咱讲要来改善。我希望讲啊，船长这边面吼，积极追踪哦，看外过时间哦，啊，何必有咱的乡亲，伊又讲要去了解政府更加好的设备，也是改善方法哦。我相信伊，即马会，即马外过时间，到会大家一道碰啊。反正这个对照，哦啊，互用心一下，咱拢有用心，都拢有群众啦，有啥物都有通互相知影，知影伊的改善的时间，啊，会当互咱用心一下，确定的一下答复。好，我再改。乡长，我有一个问题，进来已经做处理了，那现在设备都还是在调整的状态中。如果说这中间有闻到什么味道，你们也跟我们讲，我们也会跟我们的厂商一直在做更新来做处理。那这样子的话才是比较双向的。那我想请问小姐哈，你们这一次的鸡到什么时候要出？我们已经出完了。出完了，还有现在有小鸡吗？没有。那这样子最好啊，你们就把它处理好以后再用啊。对不对？你们不要进击，你们不会损失，你们不会说啊，我今妈给你来这块北当西缸，对吧？所以你就这样一直跟我们拖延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你如果这样就拖延，你现在里面你把我小姐，你先让我讲完哈，我时间有限。你们现在里面刚好没有鸡，你们就可以去。你们的也有工会，你们这种一定有工会，你不要跟我讲说你不知道别人什么地方的什么样设备，你们四处也可以去找，看人家的设备是怎么样，你们敢近期改善，你就改善好再开呀、啊。对吗？来了，承诺嘛哈，好，跟我们两千选单位哈。一定要很多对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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